我今天就过来一个法国餐厅叫 Pollux， 在上海新建立的，很好吃，很正宗的一个法餐厅的，装饰、气氛、音乐都蛮法式的，我个人就很喜欢了。我们这一个先是一个牛肉塔塔做前菜的，所以是生的牛里脊跟蛋黄和一些调味料拌在一起的，很好吃的。这牛肉塔塔的配菜，所以一些炒的小土豆丁也是比较法式的家常的那种感觉。准备吃。吃的时候直接放在这个面包脆片呢，这样口感有层次的。很好吃，肉很嫩呢，还是有嚼劲呢，然后就香味很足的。那我们下一个菜就是个俱乐部三明治，这也是简餐的一个代表的一个菜。我们就是里面，所以俱乐部三明治就是培根、生菜、番茄，然后这里面也加鸡肉的。我们这里做的很好，特别好吃。来尝一下。我们真的做的很好，那个面包就是烤的有点烟熏的那种味道，就有一点烤的味道，然后就里面的番茄什么的都蛮多汁的，那个酱汁也加的很好，真的很好吃。我们下一个菜就是这个 croque madame， 所以是一个土色，里面有芝士、火腿和一个白汁。然后 croque monsieur 就是传统的版本 ，croque madame 就是加一个鸡蛋的，就是像水波蛋就会流出来的。那我们这里面也可以看到，现在那个法式火腿还有芝士和那个白汁都在里面。里面的这种火腿跟你们习惯的那种传统的西班牙火腿啊，之间还是不一样。这个火腿是熟的，我就很喜欢这个香味是不一样，对我来说就是很有这个童年的感觉。